逆转夺冠，恭喜全红婵打破魔咒。谁注意到赛后陈若琳反应，陈芋汐大格局。大家好，我是老九，欢迎观看老九聊体育。杭州亚运会跳水项目女子单人十米台的决赛刚刚落下帷幕，全红婵以 438.20 分力压队友陈芋汐夺冠，而且在最后一跳的时候也让关注比赛的网友们非常的紧张。因为仔细观看比赛的网友们都发现，一开始表现完美也出色的全红婵，直到第四轮挑战 207C 再次失误，只得到了 75.90 分，排名下滑到第二名。在陈芋汐之后，最后一跳也是意味着她是否能够逆转夺冠，又或者是再次输给老对手陈芋汐。还好最后一刻她顶住了压力，也在心态上把握得非常好，完美一跳逆转夺冠。这也是全红婵首次夺得亚运会单项金牌，此前还拿下了双人冠军，直接加冕亚运会双冠王。比赛结束后，所有人都在欢呼，全红婵也非常开心，而很多人都没有注意到教练陈若琳的反应。陈若琳看到全红婵最终夺冠送上掌声的同时，更是长长的出了口气。因为全红婵的关注度过多，加上 207C 动作上的长久不能突破，让陈若琳多次被卷入到各种争议。但多说无益，只有帮助全红婵夺冠，才能弥补全红婵因为 207C 的短板而多次擦肩冠军的遗憾。其实可以看到，这次 207C 依然是全红婵的难关，未来还是一个需要克服的短板。但好在全红婵其他动作跳得很完美，所以才能成功夺冠。不过比赛过后，陈芋汐也是送上了大拇指给全红婵点双赞，还抱起了全红婵开心庆祝。陈芋汐也真的是很有格局，我们也期待两位小姐妹能够在奥运会有更优异的表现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